娘娘，该不会是有喜了吧？娘娘这个月的月信似乎迟了，我去找嫡礼姑过来。嗯，娘娘，喜哥小妃求见。 臣妾知道自己不能跟皇后抢什么，臣妾不敢多求，只是皇后也有不能服侍主上的时候。皇后，你不能这么霸道，总占着主上啊！喜哥，去求主上，而不是求我。有你这个皇后在，我连主上的面都见不到。主上的事情我无权干涉，你实在不开心，我也可以放你出宫。 自行婚配，出宫，你还年轻，有大好的青春，没必要为了满足家族的野心，自己在宫里空耗着大好年华。只要你愿意，我立刻安排你出宫。你可以去找一个自己喜欢的如意郎君，而不必在这里苦苦哀求其他女子和你分享夫君。不，我不出宫，大胆死都不出宫。你是想谋害皇后？ 和小皇子吗？小皇子，娘娘，嫡礼姑来了，快宣她进来。是。小皇子，他有喜了，他有喜了。喜哥，小妃。 请回吧。主上驾到！嫡礼姑，这是怎么了？恭喜主上，娘娘怀有身孕，已经2个月了。有身孕了？嗯。 在，将这个喜讯昭告天下，朕要普天同庆。是，主上。朕要做父亲了。<笑>这些日子，辛苦你了。怀个孕而已，我们的祖先怀着孕。 还骑马射猎，还带病上阵呢。你现在啊，连个马都不让我骑，我都快变成雌作的人了。你这是第一胎呀，当然要小心为好了。这样吧，等孩子生下来以后，朕答应你，朕陪你骑马射箭，好不好？哎，对了，今日我们的小皇子，他好不好？他是很好，但你很不好。 朕怎么不好了？嫡礼姑说，这几日你脉象紊乱，需要注意休息，定时吃药。你做到了吗？嗯，这几日朕的政务确实有些繁忙，你看这么些折子呢，朕都要一个个批阅的。不过朕跟你保证，从明日开始，朕一定按时吃药，好吗？最近朕在想。 等皇子出生之后，一定不能让他跟朕一样重复朕的命运，所以朕要竭尽全力给他一个四海升平的大辽。你真是这么想的？当然是这么想的了。那你就得听我一言。你之前因为高勋与女礼当日在黑山拥戴你登基有功，所以给他们很大的权力。如今你又逐步削弱他们的权力。 这样做非常危险，他们必定会有所行动。一旦失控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你现在这般做法，连我这个不懂政事的人都觉得是有问题的。朕之所以这么做呢，也是为了一个原因，就是平衡。大辽这十几年来每一次动荡，都是由宗室引起的。父皇为了拉拢宗室，他错用了察哥，而耶律璟呢？
又过于猜忌了。虽然他重用宗室，但是他也乱杀宗室。我吸取他们的教训，朝臣还有宗室要互相制衡。关心则乱啊，你过分忧虑了。你想想看，封后以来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，如今只差小皇子的降生了。可是我还有一件事情更担忧，我父亲现在权力过大，便会遭人妒忌，这会让他很危险。你说的话那些道理朕都懂，但是权力不能给错人，如果把权力给错了人，会惹来杀身之祸的。可是好了好了，别想那么多了，朕答应你听你的建议，但这事呢不能操之过急，权力呢只要慢慢的分割，至于人选呢，朕得慢慢的考察。这样吧，过几日朕会跟你的父亲一块去驴山打猎，到那个时候朕跟他商量商量，看此事该如何办才好。你就在宫里好好的养胎。哦对，朕想起一件事，两位太妃是不是惹你不开心了？前几日他们还闹了一阵呢。这样吧，他们要是伺候不好你的话，就让他们别来了，可好？多谢主上。嗯，